江苏，作者释宏。昔日刘中尽孝忠，望仙刘上望君王。所含锦绣连环岭，水滴光良丢路中。文家房书还对镜，乐以玉环敬天香。遥归正殿凉开处，宝华宫人色如虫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